怎么了？我想想都觉得不甘心。他的生死跟我有什么关系？虽然他是我的父亲。你若心中对他有怨，跟我说。我怨他，恨他。我被徐夫人韩若雪欺负的时候，他怎么不说他是我父亲？我被人说没娘的时候，他怎么不说是我父亲？我无家可归流浪街头的时候，他怎么不说是我父亲呢？我没有这样的父亲。既然这样，那我们就不救他了。如果他被刺死，就怪他医术不精。刺死？可是太子的毒本来就很难解啊。伴君如伴虎，他作为太医院的首席太医，应该早就有这些准备了吧？我说人命怎么可以这么轻贱呢？那就是还想救他。我已经找来顾太医，到时候他会帮你一起研制给太子的解药。谢殿下。多谢殿下。我已经答应了韩云溪，会救你出去。我今日请殿下前来，不是为了让殿下救我出去，而是想让殿下拦住云溪，让他别趟这趟浑水。我知道他们还是会到秦王府去求情，而且以云溪的性子，无论怎么样，他还是会出手救我的。可是，太子的情况我比谁都了解，被救了，你就不怕死？怕，我当然怕。但是，自从我担任首席医官以后，早就有了心理准备。正所谓，伴君如伴虎啊。我听闻，你从小苛待云溪，云溪也的确恨过你，可看你此时神态，似乎另有隐情。天心，是我一生挚爱的女人，我又怎么会苛待她的女儿呢？那又是为何？天心，她曾经跟我说过，说希望女儿嫁给一个普普通通的人，过普通人的日子，不希望她纠缠到豪门恩怨、权力斗争中去。我们韩家虽然算不上什么名门望族，可是在太后和陛下眼里还是数得上的。我是怕有朝一日陛下一时兴起，他随便一句话就会给云溪定下一桩高门婚配。这样就违背了我和天心他死前的约定啊。所以你就想办法让云溪脸生毒疮。我实在是没有办法的办法了。云溪这孩子打小就聪明伶俐，长得俊俏可爱。让他嫁一个普普通通的人家以后，
我会再想办法将他的脸治好。我相信，在我的庇护之下，他能够平平安安地过完此生。可这毕竟是云溪自己的人生，他有权利决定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生活。 秦王殿下，你是现在打算谋夺天下吗？你为官这么多年了，应该知道，不要妄加揣测他人的心思。像我们这种官，手里没有任何权力，除了能够练就迅速看清局势以外。 还有什么能够自保的？我不希望云溪嫁入秦王府，就是怕有朝一日有你这样的亲王出现。没想到躲来躲去，该来的终究会来。云溪还是想要救你，哪怕他还记得。 你曾经那样错待于他，你让他来，我自然会有办法，让他不再救我。怎么，秦王还有什么疑虑吗？你是怕我再使什么苦肉计吗？你为何要这么做？ 陛下在朝堂之上，他所看到的那些奏章，都是经过几道修饰才到他手里的，所以，他不知道民间的惨剧，而我曾在民间行医，我知道民间的疾苦，我也知道，陛下早已不得民心。现在太子难堪大用，这样的天下，唯有。 你秦王配得到地位，而我已经成为了你们的绊脚石。那既然我是个绊脚石，就应该让我赶快消失掉。你是云溪的父亲，我不会这么做。殿下，你得到地位，不但对天宁有益，更对天下百姓有益。 而且对我们韩家也是有益的。如果殿下登帝之后，心里还觉得有什么愧疚的话，那就请殿下保住我韩府上下老小。也希望殿下在登上帝位之后，还能像现在一样善待我们家云溪。我想要的并不是什么天宁的王位，那个位子。 本就不属于我。况且我答应过云溪，永远会陪伴他。但愿秦王真的如此，请善待云溪，请殿下把云溪叫来吧。 给太子研究的解药怎么样了？即使再快也赶不上救命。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去天坑找毒蛊兽，用它的血来解毒。这是什么？这是明香绘制的天坑地图。明香现在很有可能就在天坑之内。他去天坑了。 他发现了在毒蛊经录里藏着天坑地图，所以就偷偷跑去了。他也太想当然了，就算有了地图，没有解药也一样送死啊！天坑有毒宗，
能解救太子的独孤兽，现在就连明香也很有可能在毒宗手里。如此看来，我必须亲自去一趟了。他这次冒险肯定是为了殿下，于公于私我们都不能不管他。你放心，等我把解药研制好，我跟你去天坑。还有一件事，韩从安想见你。进去吧。你放心，我和殿下会救你的。我不需要你救我，因为我不想欠你任何的恩情。我不仅仅是为了救你，也是为了我的弟弟妹妹和姨娘们。他们和你更加没有关系。什么意思？因为你根本就不是韩家人，和我们没有任何血缘关系。你只是一个野种而已，我们韩家的人和事和你没有任何关系。不可能。话已经说明白了，我不是你的父亲。你娘是我多年前上山采药的时候遇到的，当时你娘昏倒在山崖，我把她救了回来。因为需要照顾她，我们日夜相处，便产生了情愫，结为连理。可是我没有想到，我们在大婚之前她已经怀有了身孕，可我为了脸面，我只好容她把你生下来。她活着的时候，我还能够忍受你，可她后来死了，我看到你，我就想起我的耻辱来。所以我娘一死，你就变着法的折磨我，下毒药让我生毒疮，纵容徐夫人和韩若雪欺负我。没错，因为我看到你，我就想起我往日的耻辱来，所以我现在不需要你救我，我不想欠你任何的恩情。那我的亲生父亲是谁？我不知道，也不想知道。你听好了，从今往后，韩家的人和事和你没有任何关系，我也不需要你来救我。你滚，你给我滚。玉溪，对不起。殿下，父亲让我别救他。我不是要救韩从安，我是要救太子。
你不用安慰我了。现在这种情况，我不想殿下为了我陷入困境之中。你听我说话，天辉帝一直派人秘密监视着秦王府，如今太子危在旦夕，为了救太子，正好给了我一个理由，可以光明正大的去天坑。但是陛下一定会趁机设陷阱，我不想让你再有什么危险了。不要担心，相信我好吗？嗯，我信你。那我们就去天坑找毒宗毒骨兽救韩家。快走。起来，把他俩给我拿下，其他人给我进去。你们干什么？闪开。秦王府，站住！干什么呢？二位爷，我是王妃娘娘她娘家的姨娘，我们家有事，请二位赶紧通报一下王妃娘娘，我有急事要见她。启禀陛下，除徐氏外，已经将韩府所有人抓入天牢。有人密报，徐氏曾出现在秦王府大门，是否要进秦王府搜查？不必了，既然他去了秦王府，那秦王势必会主动来找朕。三娘跟云逸被抓了？是的，都被抓了，韩府的人都被抓了，你爹一定在两天后午门斩首。王妃娘娘，你可要救救你父亲。殿下，我已经派人查过了，你爹的罪虽然没有奏折上那么严重，但也算证据确凿，死罪难逃。其实这事我也劝过老爷让他不要这么做，但是老爷说朝中大臣送的礼，他不好意思驳人家的面子才收的。这下可好了，陛下要抓他的把柄，可谓是轻而易举。他的错，为什么要连累云逸跟三娘？除了韩从安这个祸首之外，其他人我可以从中周旋，保他们平安。谢殿下。殿下，王妃娘娘，你要救救老爷，老爷不能死啊，老爷真的不能死啊。徐夫人不要乱叫，韩从安不是我父亲。王妃娘娘，其实你真的错怪老爷了，老爷一直最心疼的就是你。当年天心夫人救过太后的命，所以我一直妒忌你和天心夫人。后来天心夫人死后，太后与韩家便再没有了联系。你父亲是怕我还一直记着以前的仇恨，把气撒到你身上，有机会就会折磨你。所以王妃娘娘她才会对你不闻不问。怕你折磨我才对我不闻不问？因为我娘家还有点势力，你父亲
不敢得罪我。他也怕他对你越好我越妒忌，而他又要进宫给贵人们看病，不能一直看护你，所以他也知道我的个性，他是为了保全你，所以真的就这样不敢对你太好。那我脸上的毒疮呢？也是他怕你折磨我对我下当？那是你父亲想让你嫁入一个普通人家，然后再治好你的病。他其实是想你一世都过着与世无争的日子，这一辈子都不要再卷入政治当中。这也是他一直不想让你嫁给秦王的原因。胡说，你只是想让我救他，他怎么想的你怎么知道？王妃娘娘，这是你父亲对着你娘天仙夫人的画像时自言自语的时候我偷偷听到的。所以王妃娘娘，你父亲心里就没有放下过天仙夫人，他一直心疼的就是你。可是他说我是他的耻辱，让我不要救他。那是他真的不想连累你。你知道你父亲是个太医，治病救人就是他的天职，他怎么能够不爱惜生命呢？他这么说这么做只是不想连累你。不对，我不会相信你的。徐夫人说的都是真的。殿下，你怎么知道？我去牢中探望你父亲的时候，他向我坦白的。你真的很想嫁给那个秦王？爹知道，爹之前对你太过严厉了。可爹今天跟你说的话都是为你好啊。因为我看到你，我就想起我往日的耻辱来，所以我现在不需要你救我，我不想欠你任何的恩情。原来是我误会他了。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救下太子，将功补过，才能够救下你爹的命。参见秦王，参见秦王妃。参见陛下。秦王和秦王妃同时入宫，所谓何事？此次前来是想恳请陛下，看在我父亲这么多年为皇室尽心治病的份上，能否饶他一命？韩从安贪赃枉法，证据确凿，如不服法不足以服众。不过你放心，你既然已经嫁给了四弟，就是皇族的媳妇，你不会受到牵连。如果我能治好太子，陛下是否愿意饶过我父亲？秦王妃，朕知道你医术高明，但你能胜过你的父亲吗？你的父亲都没有治好太子，反而耽误了时间，令他命在旦夕。朕凭什么相信你可以治好太子？如果治不好太子，我愿意承担一切后果。承担一切后果？怎么承担？朕杀了你吗？如果这样的话，四弟可要记恨我一辈子，对吧？云溪若是医不好太子，臣弟愿替他受罚。受罚？你想如何替他受罚？臣弟愿意去宁南荒芜之地做使者，与他们建交，收服他们为己用，替我们天宁开疆拓土。空口无凭，四弟可愿意立下军令状？臣弟早已准备好了。好，
既然四弟愿意担保，秦王妃，你就去替太子治病，韩从安暂时收押。如果你能治好太子的病，朕可以赦免你们韩家所有人的罪。如果你治不好，韩从安要死，宁南之地也要有劳四弟了。谢陛下，但治疗太子需要毒骨兽的血，我现在就和殿下去天坑找毒骨兽。小毒骨兽？嗯。哼，朕已经忘了在天坑有可以治疗奇毒的小毒骨兽。太子延误太长时间了，你们速去速回。是。是。对不起，都是因为我让你陷入困境了。你没有错，要错的话，错的也是我，是我把你、韩从安，甚至整个韩府，都带入了绝境。你不用安慰我。总之，不管发生什么，我们一起解决就是了。东西都收拾好了吗？嗯。殿下，如果找不到小毒骨兽，你真的要去宁南那片南荒之地吗？我什么时候做过没有把握的事情？我自有后招。什么后招？我的主要兵力都集中在南疆，现在即使陛下把我派去了南疆，反而更有利于我摆脱陛下的监视，这样对我以后的排兵布阵有百利而无一害。啊，怪不得殿下爱下棋，原来总是先走一步棋高一招啊。来，杜丫头，这些都是我给你准备好的药。第一个呢，是可以擦在身上的药油。第二个是你内服的药丸。第三个呢，是克制杀毒的药粉。二位的大恩，我韩云溪真的是没齿难忘。王妃娘娘不用客气。等你报恩那天啊，我们早就不在了。你的这些药可还有什么缺陷？缺陷？我做的药都是很完美的。既然如此，那我是不是跟你一起去天坑抓那毒骨兽啊？不行。为什么？天坑太危险了。我顾七少怕吗？七少，你都已经这么帮我了，你要是再有什么危险，我会很自责的。杜丫头，咱们两个之间还用说这样的话吗？果然。你。我刚才说什么来着？等他报恩啊，真是遥遥无期。对不起啊。好了，不跟你闹了。那你去吧，但注意安全。现在既然大功已经告成，那在下先行告退了。顾太医慢走。告辞。好。哎，我是不是跟你……你还是先回去吧，我还要收拾一下东西。你怎么可以这么没有良心，每次都对我呼之即来，挥之即去。哎呀。到了天泉客栈，我和唐离换装，云溪和宁静换装。换装？我和云溪单独去和白啸川的人会合。你们其他所有人都要把唐离跟宁静当作是我和王妃一样对待，一路护送到天坑。如果途中遇到什么危险，就马上退回天泉客栈。是。
你们怎么才来啊？你的人已经到了很久了。前面就是天坑的捷径，咱们先进去。七少，不是不让你来吗？你怎么来了？你不让我来是怕我受伤吧？你在我身边我怕什么？更何况我是来保护你的。我不用你保护，你先回去吧。哎，我是逗你们的。我呢来这里本来是想杀一个人，可惜啊我没有等到那个人，更何况你们也没有走正路。毒丫头呢？毒丫头，毒丫头怎么不见了？有人吗？有人吗？
是这边。那个就是独孤兽，玉溪，殿下，你先别过来。他好像不会伤害我。你们两个在这守着。是。站住！站住！别跑了！站住！我跑不动了。这样吧，我们谈个条件。我需要你的血。太子中毒了，牵涉了很多人命，只有你的血能够救他。只要太子没事了，很多无辜的人都不会丢性命，只够一点点就行，可以吗？你刚刚很喜欢喝我的血吧？还想再喝吗？你这就晕了？
你这胆子也太小了吧！哎哎，好你个疯老头！原来你真在这儿。我问你，你为何要耍计谋逃跑？想抓我的人，都是为了自己的野心和贪婪，我当然要逃。什么歪理？我夫君抓你，那是为了解身上的毒蛊。毒蛊？对，秦王当年被你变成毒蛊人，如今只有你帮他解了，才能赎罪。秦王是毒蛊人？是，你快告诉我方法。毒蛊人无解。啊？怎么可能无解？毒蛊人是你研制的，你肯定有办法解毒的。你快告诉我好不好？只要能够救他，不管什么方法都可以尝试。我研制看看，或许会有办法。既然你解不了毒蛊，你也无需再活在这个世上。我有那么多家人、亲戚、兄弟。都因为你而丧命，我现在就送你下去陪他们。秦王殿下，你不能杀他，你是毒宗的人。殿下，秦王妃是宗主的亲生女儿。什么？你是我生父。你的娘亲是天心夫人，她曾是我的妻子。你身上流着的都是我毒宗血脉，所以刚才毒蛊兽才不会伤害你。只有毒宗一脉的血才能降服毒蛊兽。那个让殿下成为毒蛊人、背负血债、痛苦至今的恶魔，竟然是我的亲生父亲。不，绝对不可能。但是，如果真的是……发生了什么事？毒丫头，谁欺负你了？龙飞燕，又是你。殿下，他一定有办法救你的。你再给我一点时间，我带他去药鬼谷一起研制解药。如果不成，再杀他也不迟。这是太子的解药，你跟顾太医赶快去救他吧。韩家也拜托你了。齐少，麻烦你带那个疯老头回药鬼谷。乐意之极。顾太医，时间紧急，赶紧启程吧。宗主。秦王殿下，太子病情耽搁不得，我们还是尽快回宫吧。你要是不想死的话，就跟我回药鬼谷。我们走吧。
还是从密道离开比较保险。我知道，我们就是从那儿下来的。秦王殿下，顾太医，我是来协助秦王捉拿毒蛊兽的。对了，可曾见过明香小姐？她中了毒，还在昏迷，我们已经让人把她带出来了。我们现在要赶去救太子，等明香醒了之后，把她带回秦王府。是。云溪，我当我得知韩从安不是我亲生父亲的时候，我就在想，我的亲生父亲是谁？他还活在这个世上吗？如果有缘再见的话，我会相拥而泣，还是大骂他狠心丢下我和娘？可是我万万没有想到是这样一种情形。我不开心，我也不愤怒，我只是希望这一切都是一场梦，梦醒来我还在闲云阁。云溪，爹对不起你。我不是你女儿，我没有这么残忍的父亲。你当年为何要抛下我娘？你为何要残忍的拿秦西皇族做毒蛊人的实验？我没有这么残忍的父亲。当年秦西将军龙振飞手握重兵，勾结权贵，起兵造反，于事发突然，秦西皇帝仓促抵抗，却无力回天，秦西被灭，龙振飞坐上皇位，建国天宁。毒蛊可以消耗人的寿命来提高人的体能，中毒蛊之人形如闪电，力大无穷。相传秦西王朝可以一统天下，也是暗中制造这些毒蛊人军队，此军队一出，势如破竹，所向披靡，不出数日便可一统江山。好，研制毒蛊人之事就全权交由你去做。你们毒宗的毒素向来举世闻名，但也是止步于各种毒药。倘若你能研制出毒蛊人，你在毒术的研究方面会取得重大突破，同时在毒术研究界能够开启一扇新的大门，何不考虑一下？我有一个条件。说。研究材料你来提供。这是自然。不仅这些，连场地我都已经建好了，就等着你大展拳脚。好香啊。今天做了这么多好菜，有妻若清，我今生再无所求了。可是那些在牢里的人却要天天面临生死危机，被制成毒蛊人，成为杀人机器，而这一切
既然都是出自我丈夫之手。心儿，他们是犯人，迟早会死，与其死得毫无价值，还不如让我帮他们活下去。杀人不过头点地，可你却为了突破自己的毒术，罔顾他人的性命，让那么多无辜的人饱受折磨而死。燕青，不要再研制毒蛊人了，好不好？就算不为了别人，为了我，为了我们将来的孩子，积点福德行吗？够了，心儿，日后此事不要再提了。孩子，你放心，娘绝对不会让你知道你有这么一个罪孽深重的父亲。来，走开走开。我走了，不会再回来。不知你是否还记得当年我们在山下莲花镇的初次相遇，你不费吹灰之力便解了困惑我多日的毒鼠印，救了整个莲花镇的百姓。你曾经说过，世人皆以为毒是害人之物，却不知毒也可以救人。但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你开始变了，变得偏执，变得残忍，变得为达目的不择手段。你不再是那个善良的燕青，我已不再是那个追随燕青的心儿。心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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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儿。心儿，心儿，心儿，你回来呀，心儿。研制毒蛊人岂是你说放弃就可以放弃的？将他关在地牢，何时酒醒了想清楚了再放他出来。哼，是。后来我就一直被龙傲天，也就是后来的天辉帝所囚禁。毒宗一派一时间群龙无首，遭到江湖敌对势力的绞杀。毒宗被毁，我们影族更是几乎被灭族。那顾承泽呢？我让他去找你娘，但你娘刻意隐瞒身份，承泽始终没有找到他的下落。紧接着宗门有难，承泽不得不赶回相救，但已于事无补。他最后在江湖的绞杀中丧命。顾北月就是顾承泽的儿子，他是当时影族唯一的幸存者。多年以来，他一直在寻找我和你娘的下落。我娘既然已经离开，他为何还能救龙飞燕？这些都是四年以后的事了。本以为我此生就这么浑浑噩噩的度过，谁料你娘又再次出现在我面前。哎，喝，喝。白眼青，你又在发什么疯？好了，跑什么？白眼青，
你酒醒了没有？不喝了，不喝了。你怎么来了？幸好还有一口气。你怎么连孩子都不放过？我，你快把它解开啊！钥匙呢？钥匙在门口侍卫身上。你要干嘛？他中毒了，解药呢？没用的，我配的药无解。你怎么这么狠毒？我。孩子，别急啊，我这儿有一颗药，你吃下去就可以缓解疼痛。好一点了吗？你怎么会被抓进来的？我给皇后看病，不小心被她得知我精通毒术。她为了巴结陛下，就将我献出来，强行让我来研制毒蛊人。这群混蛋。我还听说，因为近几年研制毒蛊人毫无进展，他们准备找一批精通毒术的人过来。还真是锲而不舍。毒宗，你果然没让本宫失望。下去吧。是。你真的打算这样继续下去？燕青，毒蛊人的威力有多大，你也看到了。何况这还只是个孩子。你一旦将其研制成功，你想想看，世间必将战火连连，民不聊生。我们被关在这里，除非逃走，否则我们能糊弄他们一时，也糊弄不过一世。可若是能逃得出去，我又何必在这儿苦苦支撑？相信我，我有办法。等我们逃出这里，我们再去都城悄悄接回女儿，然后我们一家三口找个地方隐居起来。你说什么？我没有女儿，我有女儿。是，我第一次知道我还有个女儿，我高兴的不知如何是好。我不停地问你娘，我们的女儿现在过得好不好，长得像她还是像我？我不停地在脑子里想象你的样子。现在看你，跟我当年想象的相差无几，像极了你的母亲。后来，你娘告诉我，她和那个救她的太医假成亲，目的就是想给你一个正常的家庭生活。从那时起，我就决定，我一定要带着你娘逃走，然后找到你，我们一家三口过幸福快乐的日子。于是我们开始制定逃跑计划。我跟你娘约定，
在未能逃脱龙傲天控制时，绝不透露我和他之间的关系，更不能让别人知道我们还有个女儿。否则若是计划失败，你将会有生命危险。然后呢？然后你娘和我决定带走所有囚犯。我去救那个孩子，你去救其他人，我们在外面会合。好，你自己小心点。嗯，你放心。剑师，剑师，剑师，你娘去世后，我变得疯癫，龙傲天就一直将我囚禁，后面的事情你应该都知道了。都怪我当年因一己之私，为了突破自己的读书瓶颈，铸下此等大错，不仅害了自己的妻子族人，还害死很多无辜的人。大错已经铸成，再悔恨又有什么用？你说的对，此生我就算死也难以偿还我欠下的罪孽，好在上天还眷顾过这个罪人，让我这辈子还有机会见到自己的女儿希儿。爹亏欠你实在太多，我希望你。我不想听你说这些没有用的话。如果你真的有悔意，你就尽快研制独孤人的解药。我希望你用毒是去救人，而不是害人。启禀陛下，刚刚收到消息，秦王殿下还没抵达天坑，只怕来不及救太子了。是谁误的事？回禀陛下，线人回报说是二皇子的部下倾巢而出，极力阻拦。放肆！是谁给他这么大的胆子？陛下息怒。师兄，师兄，云溪呢？云溪呢，师兄？哎，师兄，你不是又和云溪闹掰了吧？韩云溪是独宗的女儿。怎么会这样？那师兄，云溪她不能选择自己的父亲。不是他的错，要怪就怪。此事事关重大，你们千万不能泄露出去。好，小独孤兽的血已经拿到了，你们尽快回复我。好，我们知道了。对。殿下，既然已经找到了毒宗，为什么不把他带回来？西风，毒蛊无解，我时日已经不多了，我们得加紧行动。一定能找到办法，一定能找到。殿下，王妃娘娘精通毒术，她不会坐视不管的，你自己不能放弃。我先走了，我还得追上顾北月。
撤！你说师兄和云溪好不容易守得云开见明月的，独宗怎么横插一杠子？这回我哥和韩云溪算是彻底完了。切，我看不一定。喂，她是独宗的女儿，血海深仇，不共戴天，他们日后是不可能在一起的。喂，仇是独宗结下的，关云溪什么事儿啊？行了，这都什么时候了，你们两个还要吵嘴吗？西风，到底发生什么事了？现在根本就不是殿下和王妃娘娘还要不要在一起的问题。那是什么问题啊？是绝不能让任何人知晓我的独孤无解。